西班牙位于欧洲大陆西南部的伊比利亚半岛。80万年前就有人类居住在伊比利亚半岛。据考古推测，可能是非洲人在追捕猎物时，穿越直布罗陀海峡，或来自欧洲其他地区的猎人越过比利牛斯山，来到这里并定居下来，被称为伊比利亚人。他们主要定居在地中海沿岸以及更往南的地区，在那里，伊比利亚人创造了许多不同的文化。古希腊的历史中对其中最重要的一支有过记载，希腊人称他们为图尔多人。他们是伊比利亚人的一个部落，在瓜达尔基维尔河流域建立了文化灿烂的王国。西班牙北部的奥尔达米拉洞穴留下的举世闻名的岩画，生动地记载了原始人生活情况。从大约公元前3000年开始，外来民族开始向伊比利亚半岛大规模移民。公元前1200年，来自中北欧的凯尔特人从北部进入半岛。伊比利亚半岛历史上唯一未被任何外来势力侵入的地区是巴斯克人居住的北部山区。公元前1100年，腓尼基人在半岛上创建了加的斯城，为进一步开发半岛资源，腓尼基人在地中海沿岸建立了永久居留地。迦太基与罗马最终为争夺西地中海的霸权而爆发了布匿战争。在第一次布匿战争失败后，迦太基试图通过扩大其在伊比利亚半岛的统治来弥补其在西西里岛、撒丁岛和科西嘉岛的损失。到公元前3世纪末，杜罗河和埃布罗河以南的大多数城镇以及巴利阿里群岛都承认了迦太基的统治。公元前219年，迦太基的行政官汉尼拔以伊比利亚半岛为基地，向罗马发动了进攻。在此过程中，汉尼拔试图征服位于埃布罗河商定边界以南与罗马结盟的希腊殖民地萨贡托，从而引发第二次布匿战争。战争造成迦太基势力被逐出伊比利亚半岛，西班牙成为罗马属地。在罗马人的统治下，当地人的生活水平明显提高，伊比利亚半岛成为罗马重要的贸易地区，贵重的矿物、廉价的葡萄酒、优质的橄榄油销售到罗马各地。总体来说，罗马人的统治对现代西班牙的语言、宗教和法律产生了深远的影响。公元5世纪，随着罗马帝国的衰亡，第一批日耳曼部落入侵伊比利亚半岛。当时西哥特人、苏维会人、汪达尔人和阿兰人跨过比利牛斯山脉，相继进入西班牙。其中，已被罗马化的西哥特人在征服了西北部处于混乱中的苏维会人和东南部的拜占庭领土后，控制了伊比利亚半岛的大部。重要的是，西班牙从未发生如同不列颠、高卢、意大利和日耳曼地区那般明显的可被观察到的古典文化的衰退。西哥特人的统治并未如之前的西罗马所建立的官僚制度般在社会上造成广泛的影响。西哥特人最重大的影响是造成西班牙城市的衰弱，因为他们大部分都迁居至农村。尽管和此时处于饥荒中的法国和日耳曼农村相比，西班牙的农村享有一定程度的繁荣，但是西哥特人对于他们的人民和国家在公共福利、社会稳定和基础设施建设上的贡献依然显得微不足道的。西哥特统治时期留下的哥特语文献很少，只有部分希腊语圣经的译本和一些其他文献的残篇幸存下来。西哥特王国深受继承权纠纷的困扰。507年至554年间，有7位国王登基，其中5位被暗杀或被废除。西哥特王国根据功绩而不是血统来选择继承人，这导致了不断的冲突。公元8世纪初，西哥特人的一位王位继承人为扫除异己，寻求北非摩尔人的帮助。随后，一支由塔里克·伊本·齐亚德率领的突击队被派往伊比利亚半岛，介入西哥特王国的内战。在横渡直布罗陀海峡之后，他们在711年夏天取得决定性胜利。西哥特国王罗德里克在当年7月19日的瓜达莱特战役中被杀。塔里克的上司穆萨·本·努萨耶尔随后带领大批增援部队横跨海峡。至718年，穆斯林用了7年的时间征服了伊比利亚半岛大部，这开始了为期近800年的伊斯兰统治时期。西哥特王国被摩尔人灭国之后，原本信天主教的居民退守在西班牙西北部山区。1031年，科尔多瓦哈里发国分裂后，出现了众多彼此攻伐的泰法小国。1085年，托莱多失守后，穆斯林统治者无奈地邀请了穆拉比特王朝，后者从北非入侵安达卢斯，建立了新的帝国。12世纪，
穆拉比特王朝再次分裂，最终被入侵的穆瓦希德王朝攻占。中世纪的西班牙是穆斯林和基督徒之间几乎持续不断的战争的场所。泰法王国逐渐被北方的基督教王国蚕食。到1250年，除格拉纳达穆斯林王国外，几乎所有西班牙王国都重新回到了基督教统治之下。最后，北边天主教诸国经过相互吞并之后，伊比利亚半岛中部形成了卡斯蒂利亚和阿拉贡两大王国。自13世纪末以来，以继承权之争为代表的内部冲突，导致包括穆斯林王国和基督教王国都爆发了持续不断的内战。15世纪，在组成古西班牙的所有基督教王国中，最重要的是卡斯蒂利亚王国、阿拉贡王国和葡萄牙王国。1474年12月，卡斯蒂利亚国王亨利4世病死，且没有留下合法的男性继承人。卡斯蒂利亚国内贵族迅速分化为两派。其中一帮人支持老国王的女儿乔安娜登基，另一拨人则支持亨利的妹妹伊莎贝拉。乔安娜的母亲是一位葡萄牙公主，所以乔安娜选择向葡萄牙国王求援。当时葡萄牙的国王是阿方索五世，他听闻卡斯蒂亚国王去世的消息后，对吞并卡斯蒂利亚产生了浓厚的兴趣。阿方索五世此时正好独身，他不顾与乔安娜的旧生关系以及30岁的年龄差距，大胆向她求婚。与此同时，因法国国王路易11世素来与阿拉贡不和，于是他也站在了胡安娜这一边。伊莎贝拉善于玩弄权术，她早就与半岛东部大国阿拉贡的王位继承人举行了婚礼。为了联盟能更加牢固，这对夫妻在婚前签订了一份十分详细的协议。然而，这种联合仅仅在名义上，每个地区都保留了自己的政治和司法结构。1475年10月。阿方索五世决定主动出击，他让儿子若奥留在国内摄政，自己则带兵越过边境，前往卡斯蒂利亚。他一举攻下了布尔戈斯要塞。此后，由于阿方索五世优柔寡断，在战争中由强势的进攻逐渐转为守势，这一形势让越来越多的人逐步站到了国王妹妹伊莎贝拉的阵营中。阿方索五世的谨小慎微，并非没有深层次原因。无论战局发展如何，阿方索五世都害怕在敌国丢掉自己的精锐部队，让本土失去重要屏障。留守葡萄牙的若奥王子颇具才干，他通过赢得贵族的支持，召集了一支后援部队。阿方索五世原本期望法军能从北方进攻半岛，但路易11世却正被勃艮第公爵和英国军队所牵制，根本无心顾及南方战场。经过2年的陆战，伊莎贝拉开始希望将战争扩大到海上，以便彻底动摇葡萄牙人的财力基础。当战场从山区转到海面，葡萄牙与卡斯蒂亚人的强弱之势就瞬间发生逆转。哪怕双方使用的武器和兵员构成都几乎一样，也不可能抵消长期出海与偶尔冒险之间的经验鸿沟。这也是两国在15世纪初就出现的战略差异所造成的必然结果。就在双方为这场王位战争已经打得筋疲力尽之时，罗马主教经过一个夏天的讨价还价，终于促成了双方签订阿卡科瓦条约。阿方索五世宣布放弃对卡斯蒂利亚王位的干涉。此外，阿方索还被迫放弃了对加那利群岛的所有权诉求，这里将在不久以后成为西班牙人前往美洲的跳板。而伊莎贝拉则成功继承了卡斯蒂利亚王位，并将其与阿拉贡王国合并。卡斯蒂利亚王位继承战争带来了深远的意义，因为它在很大程度上决定了世界近代史的开端。可以说，如果最终的结局并非是伊莎贝拉登基，那么近几百年的伊比利亚半岛历史可能就要重写，后来的西班牙日不落帝国也将不复存在。在伊莎贝拉和她的丈夫费尔南多二世的努力下，一个统一的西班牙国被成功创建。他们持有的宗教偏见和创立的宗教裁判所，对西班牙的历史产生了深远的影响。伊莎贝拉通过为5个孩子安排战略婚姻，确保了西班牙的长期政治稳定。1482年，阿拉伯人在西班牙建立的最后一个王国奈斯尔发生内乱，新生的西班牙王国立刻派兵入侵。1490年，西班牙军队对奈斯尔王朝的首都格拉纳达进行包围。格拉纳达的守城军与西班牙军陷入近2年的苦战。1492年1月6日，格拉纳达的阿尔罕布拉宫沦陷，历时近7世纪的收复失地运动至此完结。
在完成收复失地运动后，西班牙的财力几乎殆尽，于是伊莎贝拉一世不顾丈夫和贵族的反对，拨出经费，使哥伦布的远航得以实现。据统计，从1502年到1660年，西班牙从美洲得到18600吨白银和200吨黄金。到16世纪末，世界金银总产量的83%被西班牙占有。西班牙由此称霸世界，欧洲海外贸易的路线也由地中海转移到大西洋沿岸。自1492年哥伦布发现新大陆起100多年间，西班牙从南美、墨西哥等地掠夺的贵金属，按照1990年的物价，相当于1.5万亿美元。这笔巨额的财富使西班牙迅速蹿升为人类历史上第一个日不落帝国。为了建立一个宗教统一的西班牙，伊莎贝拉和丈夫在西班牙建立了一个不同于欧洲其他地方的新形式的宗教裁判所。建立宗教裁判所最初的目的是为了掠夺犹太人的财富。王室所获得的这些财产为收复失地运动提供了经济上的保障。建立宗教裁判所对犹太人造成了极大的伤害，使西班牙很大一部分商人和手艺人流离失所，这对西班牙经济造成了严重的打击。通过建立宗教裁判所等措施，西班牙发展成为一个中央集权的君主专制国家。伊莎贝拉女王去世后，因伊莎贝拉长子与长女相继去世，她的二女儿胡安娜获得了卡斯蒂利亚的王位。同年，阿拉贡王国议会想对胡安娜宣誓效忠，然而萨拉戈萨大主教坚称，这一誓言只能通过一项国王和议会间的有关继承权的正式协议才能获得法律认可。作为女性的胡安娜原本和王位无缘，因此胡安娜从小就被作为知书达理的公主来培养。当胡安娜17岁时，她被父母安排嫁给了欧洲皇室著名的美男子腓力。腓力是神圣罗马帝国皇帝马可西米安的儿子，拥有继承神圣罗马帝国王位的权利。胡安娜和腓力的联姻既可以表示天主教国家内部的团结，又可以共同对付强大的法国。在1498年至1507年的9年间，胡安娜生下了6个孩子。在胡安娜生孩子期间，腓力耐不住寂寞，经常与其他女性发生关系。事后，腓力丝毫没有忏悔之意。面对着每天不断上下自己卧榻的不同女性，几乎疯狂的胡安娜对丈夫说：“我要回西班牙，请母亲和父亲派兵杀了你。”早已对胡安娜失去兴趣的腓力，趁势将其囚禁在塔楼内。当地的法庭由于受到了腓力的控制，没过2天就给出了证明胡安娜精神失常的判决书。1504年，胡安娜年事已高的母亲伊莎贝拉去世。此前，胡安娜的长兄已经离世，这就意味着胡安娜将会继承卡斯蒂利亚的王位。腓力听到这个消息后，连忙将在塔楼囚禁着的胡安娜迎接出来，并且对她百般殷勤。胡安娜再一次对腓力放下戒心，同意与他一起继承即将到来的王位。在胡安娜和腓力一同回到伊比利亚的同时，胡安娜的父亲斐迪南二世却不愿意放权，他想和女儿共同执政。斐迪南趁着女儿不在国内，自己做了卡斯蒂利亚的摄政王。费尔南多企图获得永久的摄政权，但是却遭到了卡斯蒂利亚贵族的反对。1502年，为了能以继承人的身份接受卡斯蒂利亚议会的效忠宣誓，腓力和胡安娜携大批勃艮第朝臣启程前往西班牙。面对要与父亲兵戎相见，胡安娜向丈夫提出了撤兵的请求，但腓力一事不响，就此与卡斯蒂利亚王位失之交臂。在前往卡斯蒂利亚的途中，腓力和胡安娜遇上了暴风雨，他们的船只在多瑟特海岸附近失事，迫使他们在梅尔库姆雷吉斯附近登陆。表面上看，这对夫妇是作为英格兰国王亨利七世的宾客在英格兰逗留，但实际上在此期间，他们一直都是亨利七世的人质。为了重获自由，腓力被迫与亨利签订了一项条约。根据该协议，腓力需将流亡至其领土的反英国人士移交给英国政府，并且需免除低地国家进口英国布料的关税。在移交了埃德蒙6州后，腓力和胡安娜获准离开了英格兰。之后，腓力和胡安娜率领大批德意志雇佣军登陆拉科鲁尼亚。其后，在西梅内斯枢机主教的斡旋下，费尔南多不仅将卡斯蒂利亚的统治权让与女婿，而且还放弃了拥有巨额财政收入的印度群岛领地。随后，翁婿二人一致认为胡安娜的身体和精神状态无法履行君主职权，并且强调，只要女王试图干涉政事，
无论何种情况都应加以阻止。腓力和岳父都对胡安娜被视为无执政能力者感到满意。大多数历史学家认为，胡安娜当时仅是在临床上被诊断为抑郁症，并不像一般人所想象的那样精神失常。1506年6月27日，费尔南多和腓力签署了比利亚法菲拉条约，腓力被巴利亚多利德议会正式宣布为卡斯蒂利亚国王。然而，就在同一天，费尔南多起草了一份秘密文件，以受胁迫为由否认了一切协议。斐迪南宣称他女儿已经被女婿监禁，自己要采取手段维护女儿的权益。就在大战一触即发之际，腓力却因伤寒而死。当时的大部分民众认为腓力是被岳父毒害的。胡安娜同时面对着父亲的反戈和丈夫的暴毙，心里是悲痛欲绝。她抱着腓力的尸体不让别人为她下葬，因为她认为这个男人才刚刚从罪恶中幡然醒悟。胡安娜的做法让外界误以为胡安娜是个疯子。随后斐迪南再次成为卡斯蒂利亚的摄政王。胡安娜虽然坐在女王的位子上，但没有任何实权，还被调走了所有忠心的手下，最后被父亲囚禁在宫殿内。为了巩固与法国的联盟，官居的费尔南多迎娶了法国国王的外甥女。1509年3月，热尔梅纳为费尔南多生下一子。如果这个孩子幸存了下来，那么阿拉贡和卡斯蒂利亚的继承权将无可避免地被分离。但小王子出生后，仅过几小时就去世了。5年后，时年63岁的费尔南多二世也离开了人世。他原定的继承人为胡安娜的长子查理，但因为胡安娜的次子费迪南和他同名同生日，又在西班牙长大，他临终时想改立费迪南继位，但被卡尔派教师艾德里安枢机劝止。费尔南多二世死后，为了保障自己的统治权不受威胁，时年16岁的查理继续把母亲囚禁在王宫里面。胡安娜的身体和精神状况逐渐恶化，他坚持认为照顾他的修女想要杀害他，他不敢吃饭睡觉。查理对母亲的状态毫不在意，他继续下令不让任何外人与母亲接触。据说每到夜深人静的时候，城堡里就会传出胡安娜的哀叹。一直到76岁，胡安娜才终于结束了苦难的一生。查理即位之初，在长达8个世纪的反摩尔人斗争中，封建贵族取得了不少特权，并出现大批城市公社。在卡斯提、阿拉冈、卡塔罗尼亚和瓦伦西亚等地，由贵族、教士和城市上层组成的等级议会，甚至有权审议王位继承。查理即位后，决心强化王权，他直接委派代表国王的行政官吏进驻重要村镇，取消议员不受侵犯的特权规定，对城市强制贷款，任意加排税收，并以异端罪名镇压敢于反抗君主专制的人。这激起城市各阶层强烈不满，终于酿成了1519年城市公社暴动。城市起义迅速席卷西班牙中部和北部。面对城市争取自由的燎原烽火，查理采取分化瓦解政策。在贵族纷纷退出起义队伍后，查理调集大批军队与贵族一起镇压争取自由的市民。镇压了城市暴动后，查理继续奉行与贵族结盟的政策，他鼓励外国商品的输入和本国原料的输出，这沉重地打压了西班牙的工商业。从另一方面来说，一个顺从而强大的西班牙构成查理日后在欧洲驰骋的基础。查理统治的大部分时间都被与法国的冲突所占据，法国发现自己被查理的帝国包围。与查理的死敌法国国王弗朗索瓦一世的第一次战争是于1521年。查理在与英国和教皇利奥十世结盟后，在对抗法国与威尼斯的战争中取得了巨大成功。1525年，查理五世在帕维亚战役中俘虏了法国国王弗朗索瓦，并迫使他签署了1526年马德里条约。在这份文件中，法国承诺放弃对意大利北部领土的要求。弗朗索瓦被释放后，他与教皇克莱芒七世结成了反对查理的同盟。作为报复，查理五世于1527年再度侵入意大利。在此战中，西班牙军队焚掠了罗马。1529年，教宗与查理五世签署巴塞罗那合约，西班牙正式成为天主教的保护者。与此同时，查理五世被加冕为意大利国王。作为虔诚的天主教信徒，查理五世是宗教改革运动的激烈反对者。尽管他自称是罗马教会的第一位也是最热忱的捍卫者，
但他并没有实现自己渴望的在政治和社会上统一路德教与天主教的愿望。因此，不久之后，即1555年，他被迫签署了奥格斯堡合约，承认德国王子有权自由信路德教，从而结束了反宗教改革引起的长期冲突。查理未能遏制德意志帝国的新教改革运动，这引发了查理巨大的挫败感，最终导致他于1555年退位。其后，他将德意志地区割让给弟弟斐迪南，哈布斯堡王室由此形成了奥地利支系。在查理五世于1556年宣布退位后，腓力二世继承了除奥地利和德意志之外的领土，斐迪南则继承了神圣罗马帝国的皇帝称号。1558年9月21日凌晨，时年58岁的查理五世因患疟疾离世。查理五世病逝后，他唯一的婚生子腓力获得了西班牙王位。腓力二世继位后，继续与法国交战。1559年，两国签署卡托康布雷奇合约，确认西班牙在意大利的主权。在签署合约的庆祝典礼上，法国国王亨利二世在参加马上枪术比赛时被断矛插中，他的死导致往后的30年，法国无法在欧洲强国竞赛中与西班牙竞争。1571年，查理五世的私生子堂胡安在勒班陀战役击溃奥斯曼舰队，从此奥斯曼帝国失去了在地中海的霸权地位。腓力二世其后对国内的新教徒实行恐怖政策。腓力二世大力支持宗教裁判所，使大批人在火刑柱上化为灰烬。他对境内摩尔人的强硬态度引发了摩里斯科战争。为保障无休止的军事行动，西班牙支出了巨额的军费，腓力二世不得不多次增税。尽管西班牙有美洲殖民地的强力支撑，腓力仍未能解决因巨额军费造成的财政危机，以致他3次宣布国家破产。毫不妥协的宗教政策也使腓力二世四处树敌。1580年，腓力二世派遣阿尔瓦公爵率军强行合并葡萄牙。在腓力二世的妻子玛丽一世死后，同情新教的伊丽莎白一世登上英格兰王位。伊丽莎白对新教的明显偏爱，使腓力二世做出入侵英格兰的决定。他于1588年建立了历史上赫赫有名的无敌舰队。1588年5月，拥有130艘舰只和3万余名战士的无敌舰队向英格兰发起远征。在英吉利海峡遭遇战中，这支舰队被机动灵活的英国海军击溃。1598年，在腓力二世去世后，留下1亿金币的债务。腓力生前曾悲观地承认，上帝没有赐给他一个有能力管理他的巨大帝国的儿子。他甚至还预言到腓力三世的一生必将为宠臣所掌握。这些预言可悲地一一兑现了。腓力三世即位后，最关心的是享乐。他依靠贪得无厌的大臣辅政。在腓力三世时期，宠臣莱尔玛公爵执掌大权达20多年，甚至国王的印章都掌握在他的手中。莱尔玛公爵为了独揽大权，劝腓力三世将王宫迁移到巴利阿多里德。莱尔玛公爵利用手中的权力大肆捞取钱财，引起众臣非议。为了解决财政困难，莱尔玛公爵竟然公开卖官，转让皇家司法裁判权，推行货币贬值政策，导致西班牙货币制度于1626年崩溃。这引发了玛格丽特王后的愤慨。莱尔玛公爵已有红衣主教头衔，免去一死，但彻底失宠。他的儿子乌塞达公爵虽然被重用，但权力已经大大削弱。腓力三世去世后，西班牙于1627年又一次宣布破产。腓力四世无奈只能要求加泰罗尼亚分担一部分军费，但在法国的煽动下，当地爆发了起义。与此同时，若昂四世建立起了布拉干萨王朝，结束了西班牙对葡萄牙60年的统治。此后，在法国等列强的干预下，西班牙又失去了对荷兰的控制。由于腓力四世统治时期，西班牙的陆地优势丧失，西班牙独占美洲的局面被打破，欧洲属地被割让，西班牙开始走向下坡路。1665年，腓力四世因患痢疾离世，他年仅4岁的儿子卡洛斯二世继承了王位。由于西班牙和神圣罗马帝国同属哈布斯堡家族，长期近亲通婚的缘故，卡洛斯二世身患多种遗传疾病，他的2排牙齿不能相接，也无法咀嚼食物，他的舌头非常大，几乎不能说话。因为年幼，他的母亲玛利亚·安娜成为西班牙实际上的统治者。1677年，王太后被腓力四世的私生子胡安·何塞放逐后，胡安·
何塞成为了西班牙的实际摄政者，直到1679年去世。就在胡安·何塞去世的同一年，卡洛斯二世迎娶了侄女奥尔良的玛丽·路易斯为妻。婚后，卡洛斯二世被诊断为阳痿而无法产生后代。玛丽·路易斯极度失望，她在结婚10年后去世，当时路易斯只有26岁。因对男性后代的需求，使得卡洛斯二世在他的第一任妻子去世仅几周后，在母亲的安排下迎娶了普法尔茨选帝侯的女儿玛利亚·安娜。当时的西班牙政治势力分为亲奥地利派和亲法国派。亲法国派由托莱多红衣大主教卡洛斯领导，而亲奥地利派则由摄政王奥地利的玛利亚·安娜领导。1690年，西班牙加入了反法的奥格斯堡同盟，参与了9年战争，这导致西班牙于1692年宣布破产。法国趁机占领了加泰罗尼亚的大部分地区。由于卡洛斯二世很早就被诊断为不育，不可能有子嗣，谁来继承西班牙王位就成为全欧洲的重要问题。在卡洛斯二世生命的最后几年，他显得举止怪异。他曾来到埃斯科里亚尔修道院的先贤祠，要求把第一任妻子的棺材打开。他尝试拥抱已经腐烂的妻子遗骸，但被周围人阻止。他的怪异举动被外国的密探称为着魔，他于是有了个众魔者的绰号。1700年11月，西班牙哈布斯堡王朝的末代国王卡洛斯二世去世，有继承权的人有奥地利哈布斯堡家族的查理大公，后来的神圣罗马帝国皇帝查理六世，也有法国波旁家族的安茹公爵。法国国王路易14自然是希望同宗的安茹公爵能够继位，因此在卡洛斯二世去世前，路易14就迫使卡洛斯立下遗嘱，让安茹公爵继位。卡洛斯死后，路易14立刻派人护送安茹公爵前往西班牙。法国的举动激怒了奥地利哈布斯堡家族的族长，时任神圣罗马帝国君主利奥波德一世。作为德意志的盟主，利奥波德立即动员德意志各诸侯与英国，以及之前被法国欺负的荷兰，组成反法同盟。与此同时，法国和西班牙站在一起，成立波旁阵营。法国的传统盟友萨伏伊、西班牙的邻居葡萄牙，以及想取代奥地利地位的巴伐利亚，也选择加入法国阵营。由此，西班牙王位继承战争拉开了序幕。1710年，俄国在大北方战争中获胜。为防俄国从此称霸北欧，英国停止对法的战事，以抽身制衡俄国。由于英国态度的转变，反法同盟各国停止了主动进攻，逐渐与法国停战。1711年，神圣罗马帝国皇帝约瑟夫一世去世，查理大公即位，这使得查理对西班牙王位要求的合理性降低。因此，在1713年4月11日，法国与除奥地利外的反法同盟各国签订了乌德勒支合约。战争最后以法国惨胜，波旁家族赢得西班牙王位而告终。这场战争与同时期进行的大北方战争一道，构成了18世纪第一轮欧洲争霸竞赛。西班牙在战争中丧失了欧洲其他地区的领地，只剩下本土和拉美、菲律宾的殖民地。西班牙经济遭受了严重破坏，但是外敌的侵犯却团结了国民。原本折磨了西班牙上百年的地方分离势力，在战争的浩劫中被破坏。加泰罗尼亚和巴伦西亚这些阿拉贡王国的离心省份，其自治特权被极大的削弱，中央集权的政策因此能顺利推行。与此同时，英国占领了直布罗陀，成为其插入地中海的一个楔子，为其日后干预地中海政治格局提供了跳板。这种影响一直持续到今天。衰落中的西班牙殖民帝国失去了欧洲大国的地位。值得注意的是，腓力五世虽然拥有绝对权力，但他自青少年时期就患有疾病。在他6岁时，他的母亲因患有严重的抑郁症而离世。他母亲去世后，他的父亲对儿子的成长漠不关心。腓力五世到17岁时，他被迫从自小居住的凡尔赛宫离开，去一个陌生的国度当国王。腓力来到西班牙时，连一句西班牙语都不会说。当他祖父派来的代表告诉他要撤掉辅佐的人，让他自己管理军队时，他像个孩子一样哭了起来。腓力曾经认为自己是一只青蛙，为了安心的去池塘捉蚊子吃，腓力五世在1724年将王位传给长子路易斯。路易斯仅在位7个月，便因患天花而离世。此时，腓力的次子费尔南多六世尚且年幼，所以腓力五世被迫重新即位。
在腓力五世时期，虽然西班牙的人口开始增加，但是因税制过时而使国库出现赤字。1739年，西班牙停止偿还负债，宣布破产。在腓力五世第一任妻子离世后，腓力五世迎娶了意大利帕尔马公爵的侄女埃丽莎贝塔。婚后，埃丽莎贝塔很快控制了国王，她将王宫中的法国人全换成意大利人。由于费尔南多六世的存在，最初人们并不指望埃丽莎贝塔的儿子能够继承西班牙王位，埃丽莎贝塔便为她所生的4子3女谋求意大利属地，这直接导致了撒丁岛和西西里岛被西班牙占领。当腓力五世年事已高时，埃丽莎贝塔掌控了西班牙的全部政事，以便于巩固其子在意大利的王权。1731年，埃丽莎贝塔心满意足地看到了她所钟爱的计划成为了现实，列强们通过维也纳条约承认了她的儿子卡洛斯的地位。1746年7月9日，埃丽莎贝塔的统治随着腓力五世的去世和其继子费尔南多六世的继位而结束。当费尔南多六世和他的父亲一样将政事交给配偶葡萄牙的玛利亚·芭芭拉时，法国大使说道：“是芭芭拉接替了埃丽莎贝塔，而不是费尔南多继任了腓力。”作为王太后，埃丽莎贝塔在马德里的一间租来的公馆，通过她的追随者们随时知晓政府事务，并且公开指责费尔南多六世。1747年7月23日，埃丽莎贝塔被流放到拉格兰哈。他在那里度过了费尔南多六世统治的剩余时光。由于费尔南多六世没有留下后代，因此在他去世后，西班牙王位由其同父异母的弟弟卡洛斯3世继承。当时卡洛斯是那不勒斯国王，当他启程前往西班牙时，那不勒斯人民为之悲伤难过，据说大多数人都哭了出来。卡洛斯担任西班牙国王，处理的第一件事就是7年战争。卡洛斯为了遏制英国在美洲的扩张，选择与法国结盟。卡洛斯3世在位时期，受命意大利建筑师弗朗切斯科·萨巴蒂尼在马德里进行大规模的城市建设，确定了当代马德里的城市风貌。卡洛斯3世作为18世纪欧洲实行开明专制的代表性君主之一，被认为是西班牙波旁王朝最杰出的统治者。卡洛斯3世于1788年去世后，西班牙开明改革主义的历史宣告终结。次年爆发的法国大革命使卡洛斯4世的统治陷入了更为保守的时期。法国的入侵很快将西班牙拖入了革命与反动的循环，这种循环持续了1个世纪。在卡洛斯4世统治时期，西班牙的政权实际上落到其妻和宠臣曼努埃尔手里。法国大革命爆发后，在宠臣的怂恿下，卡洛斯4世让西班牙卷入了灾难性的反法战争。遭到惨败后，西班牙不仅失去了路易斯安那殖民地，还成为拿破仑反对英国的工具。西班牙海军在1805年特拉法尔加海战中被英国海军全歼。2年后，拿破仑入侵西班牙，使卡洛斯4世成为傀儡。1808年，西班牙发生人民起义，推翻了佞臣戈多伊。卡洛斯4世被迫于当年3月19日宣布让位给儿子费尔南多7世。拿破仑利用西班牙内乱的机会，使费尔南多7世逊位，立自己长兄约瑟夫·波拿巴为西班牙国王。卡洛斯4世死后，西班牙各地纷纷成立了军政府，他们的目标是把法国人赶出西班牙。1808年，西班牙安达卢西亚发生了决定性的拜伦战役。在拜伦战役中，法军2000多人阵亡，2万多人被俘，法国被迫签订了停战协定。拜伦战役的胜利打破了拿破仑军队不可战胜的神话。拜伦战役结束后，拿破仑亲自到西班牙督战。1813年底，事态发生了意想不到的变化。面对反法同盟的骚扰，拿破仑急需结束在西班牙的战争，于是他与费尔南多7世缔结了一项条约。拿破仑承诺费尔南多返回西班牙后享有绝对权利。该条约在瓦朗谢签署后，未得到西班牙立宪摄政机构的批准。尽管如此，拿破仑还是批准了费尔南多7世回国。费尔南多回国后，废除了当初患难时期自由派指定的加迪斯宪法，并且大肆搜捕自由派人士。拿破仑垮台后，沙皇俄国、奥地利、普鲁士在巴黎发表宣言，成立了神圣同盟。所谓的神圣同盟，就是为了封建皇族的神圣地位。在欧洲其他地方，新旧制度之间达成了某种妥协，建立了对王室非常有利的宪政秩序。
但在西班牙，持不同政见者被铲除，代议制的任何痕迹都被摒弃。费尔南多拒绝任何可能限制其意志的建议，即使这些建议来自在意识形态上与他不谋而合的保守阶层。看到西班牙在欧洲的衰落，西班牙人在美洲的后裔对当局滥用职权感到不满。1816年，南美洲的阿根廷第一个独立，紧接着圣马丁解放了智利，玻利瓦尔和苏克雷解放了哥伦比亚、厄瓜多尔和委内瑞拉。相较于殖民地的丧失，没有继承人才是费尔南多七世晚年面临的最大难题。按照波旁王朝惯例，西班牙王位应当由费尔南多的弟弟卡洛斯继承，但费尔南多不想让大权旁落，于是在他45岁时，费尔南多迎娶了第4任妻子。在女儿伊莎贝尔出生后，费尔南多颁布了国师诏书，执意让自己的女儿继承王位。费尔南多死后，为了夺取王位，他的弟弟卡洛斯发动了针对伊莎贝尔的战争。由于当时伊莎贝尔只有3岁，他的母亲克里斯蒂娜成为西班牙实际上的统治者。在此之前，克里斯蒂娜秘密嫁给了皇家卫队的前中士穆尼奥斯，当时几乎没有人察觉这件事。因卡洛斯派主张恢复君主制和宗教裁判所，实行地方自治，故得到封建贵族、教会和落后地区农民的支持。站在摄政女王一边的，则有自由化贵族和资产阶级。1839年，伊莎贝尔军队的首领巴尔多梅罗、埃斯帕特罗将军和卡洛斯军队的首领拉斐尔·马罗托签署了贝尔加拉协定，历经7年的血腥战争宣告结束。卡洛斯战败后逃亡到了法国。此时，克里斯蒂娜与穆尼奥斯的秘密走漏风声，迅速成为丑闻。迫于压力，他辞去了摄政的职务，并把2个女儿交由陌生人抚养。克里斯蒂娜被流放后，巴尔多梅罗、埃斯帕特罗将军成为摄政。由于他缺乏政治技巧，导致他所属的政党出现了分裂。1843年7月，纳瓦埃斯和塞拉诺2位将军举兵造反，埃斯帕特罗被迫流亡英国。纳尔瓦埃斯一派随后成立了由华金·马里亚·洛佩斯领导的内阁。这个内阁又使国会宣布，时年13岁的伊莎贝尔2世已经成年。当时正值法国革命浪潮一波接一波的涌来，西班牙的自由主义反对派力量趁机壮大。这段时期的特点是宫廷阴谋和政变革命层出不穷。25年间，西班牙更换了34届政府，颁布了7部宪法，发动了15次暴动。伊莎贝尔2世似乎对军队和教会中的反动分子格外垂青，这就使他在西班牙人的心中更为可憎。他曾2次险遭暗杀，但都被侥幸躲过。伊莎贝尔2世到达适婚年龄后，西班牙与法国达成协议，伊莎贝尔2世只能嫁给腓力5世的后裔。1846年10月，年满16岁的伊莎贝尔2世与自己的堂兄弗朗西斯科举行了婚礼。结婚那天，伊莎贝尔郁闷地发现，弗朗西斯科内衣上的花边居然比自己的多。娘娘腔的举止和沉默寡言的性格，导致伊莎贝尔对丈夫心生了厌恶。婚后不久，2人就告分居。一直有流言说，她的所有孩子都不是弗朗西斯科亲王生的，因为亲王是一个有名的同性恋者。伊莎贝尔2世一生风流韵事不断，造成很多人相信，最终登上西班牙王位的阿方索12世的生父是女王身边的禁卫官莫尔托。在伊莎贝尔2世统治时期，女王的宫廷本身就是滋生腐败的根源。种种原因终于导致了1868年西班牙革命的爆发。伊莎贝尔2世曾迫于革命的压力，没收大贵族的土地交给农民。后来，他又要求民众把土地还给大贵族，大批农民因此发动起义。伊莎贝尔为了镇压起义，处死了近100人。此举引发众怒，伊莎贝尔惊慌失措，赶紧搬出奥当奈尔挽救危局。伊莎贝尔之所以选择奥当奈尔，是因为他是温和派领导人，跟保皇派相比，温和派主张发展资本主义，所以在群众眼中算进步群体。奥当奈尔当选首相后，为稳定伊莎贝拉2世的统治，奥当奈尔将左派领导吸纳进议会，左派有希望在议会中影响决策，果然减少了起义。奥当奈尔毕竟不是保皇派，伊莎贝尔2世并不把他当自己人，局势稳定下来，伊莎贝尔就想再换成保皇派人当首相。奥当奈尔为保住职位，通过两面讨好的手段，西班牙出现了少有的稳定。伊莎贝拉很快打破了这种平衡。
他因为缺钱，出售了一块王室土地，把所得款项的1/4占为己有，剩下的则作为礼物赠给国库。他本想以高尚的姿态讨好大众，结果却引来左派的攻击。马德里大学校长卡斯特拉尔援引法律条款和历史证据，证明王室土地是国家财产，女王无权出售，更不应该把销售款装入自己腰包。女王大为愤怒，向马德里大学施压，卡斯特拉尔被迫辞职。为了表示抗议，左派发动了起义。伊莎贝拉闻讯后，立刻派兵镇压，但基层士兵因不满女王的行为，竟加入抗议队伍。女王只好派出皇家卫队，最终逮捕大学生和士兵1000多人。愤怒的伊莎贝拉想将他们全部枪毙，奥当奈尔怕引起左派震怒，以枪支不够为由拒绝执行。狂怒的女王嚷道：“没有枪就用大炮！”奥当奈尔无奈，只好处死66人。此举引发轩然大波，左派将军普里姆密谋发动政变，因为消息走漏，起义被国王卫队扑灭。奥当奈尔无法平息各方，黯然辞职，接替他职位的是议会议长塞拉诺。塞拉诺见女王失去民心，转而跟左派联合，要求伊莎贝拉下台。伊莎贝拉竟把他们全部流放。塞拉诺等人却没前往流放地，而是来到港口城市加的斯，投奔温和派海军将领托佩特。伊莎贝拉二世在保守派军官们的零星抵抗，被弗朗西斯科、塞拉诺和普里姆的军队粉碎之后，于1868年9月末逃亡到法国。虽然流亡在外，但他一直坚持自己的君主权利，并日夜思念着复辟自己的王位。为此，他与政敌卡洛斯派联系，甚至愿意给予他们财政援助，但是卡洛斯派不愿意与伊莎贝拉同流合污。西班牙光荣革命成功后，自由派联盟组建临时政府，并颁布君主立宪宪法。塞拉诺被任命为摄政。塞拉诺上任后，首先选择了霍亨索伦家族的利奥波德亲王，这个提议遭到了法国的强烈反对，并成为普法战争的导火索。1870年11月16日，西班牙议会选择了新成立的意大利王国的次子阿马迪奥一世，在西班牙的地位极为尴尬。他一到马德里就明白，他没有能力解决西班牙所面临的问题。1873年，由于一位新的陆军大臣的任命，导致了炮兵军官们的集体辞职。西班牙政府决定调动其他军官接替他们，并请出国王阿马迪奥一世进行制裁。阿马迪奥一世在2月11日签署了一道对炮兵团不利的法令后，立即退位。议会得知国王退位后，宣布成立共和国。阿马迪奥一世在鞭炮声中离开了马德里，一身轻松地回到意大利，重新成为奥斯塔公爵。西班牙确立共和政体后，不论是保皇派贵族还是一般地主，都不满君主制被推翻。由于共和派分裂，自治派鼓动地方自治，西班牙爆发了内战。此时，卡洛斯派的领导者是卡洛斯的孙子玛利阿，他为了夺得王位，展开了广泛的联络工作。玛利阿先派人前往梵蒂冈，他对教皇承诺，一旦他取得王位，他会恢复天主教在西班牙的特权。教皇当即宣布支持玛利阿。玛利阿随后又派人到英国游说，在得到英国提供军事援助的承诺后，玛利阿任命多米雷加为总司令，迅速占领西班牙东北部。玛利阿见形势一片大好，在埃斯泰利亚建立宫廷，与西班牙中央政府分庭抗礼。共和派政府因无力平定自治派的动乱，只好请拥护君主制的军官们帮忙。帕维亚将军平定了自治派后，迅速回师马德里，驱赶议员，封锁议会大厦，拥立温和派前总理塞拉诺上位。塞拉诺组织临时政府，自任总统。塞拉诺和帕维亚都是君主立宪制的拥护者，恢复君主制才是最终目的。他们迎回伊莎贝拉的儿子阿方索12世回国即位，波旁王朝得以复辟。阿方索12世即位后，整合全国军力，对卡洛斯派展开进攻。阿方索12世知道很多人支持玛利阿是因为仇视共和国，所以他发布宣言赦免玛利阿的支持者。针对天主教的拥护者，他则强调自己对天主教的虔诚，并承诺终止一切迫害天主教的行为，还会在政权中给予僧侣极高的地位。阿方索12世的策略让玛利阿的阵营顷刻瓦解。英国率先表示愿意跟君主制的西班牙做朋友，不再给玛利阿提供武器援助。梵蒂冈的教皇也相信，掌握西班牙中央政权的阿方索12世
比身为叛乱分子的玛利阿更能保证天主教的利益，所以教皇承认阿方索12世领导西班牙的合法性。教皇的立场影响了西班牙普通民众，农民们脱离游击队，驱赶了散落在各省的卡洛斯分子。没有了英国的武器和老百姓的支援，玛利阿的军队开始频频败于西班牙政府军。第一次卡洛斯战争时的老将加布雷拉，因为跟玛利阿产生严重分歧，率万人倒向阿方索12世。阿方索随后发出结束战争的口号，征集10万新兵，分兵两路，包围玛利阿大本营埃斯泰利亚。在贴身卫队保护下，玛利阿最终逃亡到了法国。1876年，阿方索12世平定第二次卡洛斯战争后，随即颁布新宪法，模仿英国，在西班牙引进两党制。玛利阿逃往法国后，他的子孙仍旧觊觎西班牙王位，后来还参加了20世纪30年代的西班牙内战，只是再未掀起大的风浪。在阿方索12世复辟后，他的母亲仍然定居在法国。在一次访问马德里期间，伊莎贝拉卷入了当地政客的阴谋活动，结果再次被驱逐出国。1885年，瓦伦西亚爆发霍乱，当疫情到达阿兰胡斯时，卡诺瓦认为国王去访问病患太危险。国王不顾卡诺瓦的反对，执意去看望病人，国民很受感动。但是不久后，阿方索就因患肺结核去世，他终年只有27岁。阿方索12世驾崩后，他只留下了一个遗腹子，他就是阿方索13世。由于国王太过年幼，阿方索12世的皇后玛利亚·克里斯蒂成为摄政。克里斯蒂既没有治国的才能，又没有平衡各派系政治势力的能力。从此，西班牙进入了两党轮流执政的时期。阿方索13世统治时期发生的最重要事件是美西战争。在这场战争中，西班牙被新兴强国彻底击溃，丧失菲律宾和所有美洲领地。1909至1911年，阿方索13世的统治为一系列革命运动所困扰，其中以在马德里和巴塞罗那发生的革命活动最为剧烈。阿方索13世在舆论压力下，在立法、教育和宗教等多方面进行了一些改革。在第一次世界大战期间，阿方索13世保持中立政策，从而使衰弱的西班牙免于战火。到了1921年，西班牙控制的北非殖民地发生了部族叛乱，西班牙派兵镇压。在安瓦尔战役中，西班牙伤亡士兵超过1.2万人，直接动摇了阿方索的统治根基。此后2年间，西班牙议会政治陷入瘫痪状态。在阿方索支持下，里维拉将军于1923年9月13日建立了独裁政权。从那时起到1930年，阿方索13世实际上是依靠这个为人民所厌恶的独裁者维持国王的地位。1931年，西班牙爆发了革命，失去军队和皇室支持的里维拉被迫向阿方索递交辞呈，西班牙长达7年的独裁统治就此宣告结束。之后，西班牙全国举行市政选举，反对君主制的共和派在选举中取得大胜。其后，共和派、社会党人签署了圣塞巴斯蒂安协定，决定联合起来推翻国王。阿方索13世连忙召集大臣商量对策，有人提议强行改变选举结果。阿方索13世知道士兵同情共和派，下令镇压的话，万一激起兵变，自己恐怕连命都保不住。4月14日，阿方索13世离开马德里，前往法国。同一天，共和派占领了马德里市政府。当天晚上，第二共和国宣布成立。在随后的2年立宪政府期间，即所谓的改革2年期，西班牙进行了温和的土地改革。加泰罗尼亚获得地方自治。不久，阿萨尼亚失去了议会支持，总统阿尔卡拉·萨莫拉迫使他辞去西班牙总理职务。西班牙自治右翼联合会在随后举行的大选中获得了胜利。因自治右翼联合会同情君主主义的政治倾向，萨莫拉拒绝邀请其领导人吉尔·罗夫莱斯组阁。作为回应，无政府主义者领导了阿斯图里亚斯地区的工人罢工。罢工者占领了首府奥维耶多，攻击官员和神职人员，放火焚烧剧院和大学。动乱持续到10月19日，佛朗哥等人带领军队平息了动乱，约3000人丧生，3万至4万人被捕，城市被大规模毁坏。这次行动使佛朗哥得到了阿斯图里亚斯屠夫的绰号。土地改革政策被叫停以及动乱的失败，使得左翼反抗者变得更为激进。
1935年，在经历了一系列危机和腐败丑闻后，总统阿尔卡拉·萨莫拉拒绝邀请在议会中拥有最多席位的西班牙自治右翼联合会组建新政府，他呼吁举行新的选举。1936年2月，人民阵线在选举中获胜后，共和国反法西斯军事联盟的何塞·卡斯蒂略被长枪党成员射杀。作为回应，第二天，反法西斯军事联盟的成员刺杀了何塞·卡尔沃·索特罗。索特罗遇刺事件被认为是西班牙政治两极分化进一步加深的催化剂。此时，长枪党已开始密谋发动军事政变，推翻共和国。长枪党领袖何塞·安东尼奥·普里莫·德里维拉是前独裁者米戈尔·普里莫·德里维拉之子。长枪党也是西班牙内战时期叛军的主要组成部分。当反法西斯主义者卡斯蒂略和反社会主义者卡尔沃·索特洛同一天被安葬在马德里的同一公墓时，警察突击卫队和法西斯民兵在周围街道上爆发了战斗，导致另外4人死亡。3天后，驻摩洛哥和加那利群岛的西班牙殖民军在佛朗哥、埃米利奥、莫拉等将领策动下发动叛乱。叛军趁政府犹豫之际，迅速占领西属摩洛哥、加那利群岛、巴利阿里群岛以及西班牙本土北部和西南各省。7月30日，叛军在布尔戈斯成立国防执政委员会，企图南北夹击马德里，进而夺取全国政权。9月21日，在萨拉曼卡的会议中，佛朗哥被选为西班牙国民军总指挥。由于共和军的拼命抵抗，国民军进展缓慢，迟迟无法进攻马德里，双方进入焦灼状态。11月20日，长枪党创始人德里维拉在狱中被共和派官员下令处决。1937年4月，德国秃鹰军团发起格尔尼卡大轰炸，小镇格尔尼卡在3小时的密集轰炸后被彻底摧毁。巴勃罗·毕加索受西班牙第二共和国委托，据此次事件创作出绘画格尔尼卡。10月22日，共和军丧失了阿斯图里亚斯的最后一个根据地。北方工业区的沦陷使共和国遭到沉重打击。为扭转战局，减轻巴伦西亚受到的压力，共和军于7至11月在埃布罗河地区投入7个师10多万兵力，发动内战以来规模最大的进攻战役，即埃布罗河战役。在此期间的9月21日，共和国应国联要求解散国际纵队，试图换取英法对德国与意大利的压力，使其撤回干涉军。1939年1月26日，加泰罗尼亚首府巴塞罗那失陷。2月8日，共和军控制的最后一个据点贝格拉斯失陷，25万共和军越过法国边境后被解除武装。加泰罗尼亚陷落后，共和国处境急剧恶化。1939年2月27日，英法政府宣布承认佛朗哥政权，断绝与西班牙共和国的外交关系。1939年3月3日，共和国海军基地卡塔赫纳爆发叛乱。3月5日，中部战线司令塞吉斯蒙多·卡萨多上校在马德里发动军事政变，宣布接管政权，并向佛朗哥军队敞开进入马德里的大门。28日，叛军和干涉军进入马德里和巴伦西亚，战争结束。最后一批共和军在1939年4月1日投降。在这场战争中，佛朗哥之所以能够取胜，在很大程度上是因为得到了德国、意大利的军事支持，他们不仅提供武器，甚至直接派出军队参战。西班牙虽然在历史上曾经一度辉煌，可是在20世纪前期却是一个落后的农业国。经过3年的内战，更是让西班牙的经济雪上加霜。当时的西班牙大部分地区成为废墟，内战带来的损失高达300多亿比塞塔。相比于1935年、1939年，西班牙的国民收入下降26%，有些地区甚至发生了饥荒。佛朗哥虽然成为西班牙的元首，但是此时的西班牙一穷二白，所以他说道：“即使我们打赢了这场战争，我遇到的也将是个处于崩溃状态的国家。”佛朗哥虽然是军人，但他颇有政治眼光。在德国与英国进行不列颠空战时，他就预感到德国未必能赢得战争。1940年10月，希特勒来到法国与西班牙的边境城市昂代，与佛朗哥进行了一次会谈。这场会谈持续了9个小时。事后，希特勒说道：“我宁愿被拔掉3、4颗牙齿，也不愿和他再搞这样的谈判。”他大骂佛朗哥，他们喋喋不休地感谢我们，但就是不想拿出东西帮助我们。
与此同时，佛朗哥还与英美保持着联系，并得到了援助。时至今日，依然有许多老人怀念佛朗哥时期保守和稳定的岁月，将其视作伟大的民族英雄。而这也导致后世对佛朗哥的评价充满争议。正因为佛朗哥适时地退出战争漩涡，才躲过了国际军事法庭的惩罚，甚至还使西班牙摇身一变成为二战的战胜国。另一方面，因为佛朗哥在二战中的两面派表现，使战后西班牙遭遇到国际社会的孤立。西班牙孤立于国际社会，阻碍了与其他国家的贸易，迫使西班牙采取自给自足的经济政策。冷战爆发后，西班牙的处境发生了改变。1950年11月，美国撤销了联合国将西班牙排除在外的决议。西班牙虽然重新加入了国际社会，但出口停滞不前，到1959年已无力偿还外债。作为获得国际货币基金组织援助的条件，西班牙政府承诺贬值货币，实施紧缩措施，开放贸易，取消对外国投资的限制。结果，西班牙遭受了通货紧缩和短期衰退。到20世纪60年代，西班牙的年均增长率达到 7.3%， 成为全球增长速度第二高的国家。到了60年代末，关于佛朗哥继任者的讨论开始兴起。因此，佛朗哥提名阿方索13世的孙子胡安·卡洛斯为下一任西班牙国家元首。1973年，佛朗哥迫于国内压力实行分权，他任命纳瓦罗为主席，卡雷罗为政府总理。纳瓦罗出任主席后，他试图动员社会各界参加西班牙重建，但他的号召没有得到民主力量的响应。1975年10月1日，患有帕金森的弗朗哥出现在马德里的东方广场主席台上，他靠着身边官员说出左派工会策划阴谋，他们反对西班牙等断断续续的话语。12天后，弗朗哥正式把权力移交给卡洛斯王子。弗朗哥逝世前几个月，西班牙的政府陷入瘫痪状态，从而使摩洛哥国王哈桑二世从中获益。他发动绿色进军，迫使西班牙放弃最后一块殖民地西撒哈拉。弗朗哥去世后，胡安·卡洛斯立即行使国家元首权力。卡洛斯登基后，纳瓦罗提出辞呈，表示自己已经结束了历史使命。但是卡洛斯为了团结各方面力量，没有接受纳瓦罗的辞呈。11月，纳瓦罗组建了卡洛斯登基后的第一任政府。这届政府中，很多人是佛朗哥时代的高官。因纳瓦罗遭遇军队高级将领和极右势力的反对，苏阿雷斯在之后举行的选举中成为西班牙新任首相。苏阿雷斯的政府通过一系列法律改革，打击了残余的佛朗哥主义者。通过的公共改革路线图给改革制定了时间表。苏亚雷斯虽然成功实现了西班牙的民主化，但他未能有效应对1979年开始的第二次石油危机以及埃塔等恐怖袭击造成的经济衰退。1981年1月，他在电视讲话中突然宣布辞去总理职务。与苏亚雷斯同属民主中心联盟的索特洛即将被任命为总理之时，国民警卫队突然进入议会，宣布发动政变。国王卡洛斯对这场政变进行了谴责，局势很快得到平息。在索特洛短短1年的总理任期内，最重要的成就就是让西班牙加入了北约。由于极右派竭力反对改革，索特洛被迫放弃之前制定的改革路线图，这导致索特洛失去了议会的支持。在1982年的大选中，工人社会党领袖冈萨雷斯成功接替索特洛，成为西班牙新任总理。在冈萨雷斯长达14年的总理生涯中，他将加强与欧洲关系作为外交重点。1986年加入欧共体后，西班牙通过欧共体的发展援助以及廉价劳动力吸引到的外国投资，西班牙经济得到了快速发展。然而，到了1990年，西班牙经济出现了下滑。尽管举办了1992年巴塞罗那奥运会和塞维利亚世博会，但在1994年，西班牙失业率仍高达 25%。此时，西班牙还面临着埃塔恐怖组织的威胁。为了对抗埃塔，冈萨雷斯成立了解放反恐组。后来，解放反恐组爆出丑闻，这促成1996年中右翼人民党政府上台。2004年3月11日，与基地组织有关联的伊斯兰极端分子在马德里繁忙的通勤列车上制造了多枚恐怖炸弹，造成191人死亡，数千人受伤。3天后举行的选举中，西班牙工人社会党获得了胜利。2008年至2014年，西班牙受欧洲主权债务危机影响，
西班牙遭受了持续不断的非法移民和大量工人外流。2008年至2013年间，估计有70万西班牙人在欧盟的人口自由流动政策下离开西班牙。2014年，卡洛斯一世将王位传给儿子腓力。从2017年起，加泰罗尼亚的分裂势力抬头。2017年10月3日，加泰罗尼亚政府主席普伊格蒙不顾西班牙中央政府禁令，擅自宣布加泰罗尼亚独立。2017年10月27日，加泰罗尼亚议会单方面宣布成立加泰罗尼亚共和国。西班牙全国检察院以叛乱和公共资金贪污等罪名，起诉了普伊格蒙以及加泰罗尼亚政府多位部长组成的加泰罗尼亚普伊格蒙党。2018年5月3日，埃塔宣布解散，这标志着巴斯克地区盘踞多年的恐怖组织结束了与西班牙中央政府的对抗。2022年，西班牙停止支持西撒哈拉的自决，并承认其为摩洛哥的一部分。2024年10月29日，西班牙遭遇史上最严重自然灾害，瓦伦西亚自治区遭遇暴雨，部分地区降雨量高达每平方米600升，引发洪水，造成230人死亡。